Hello， 大家好，我是有光，又到了每周五的见招拆招时间，欢迎大家准时守候。众所周知，羽毛球的步伐充满了急停急转和快速变向，那么想要在高速的来回中保证移动速度，那么快速的启动可以说是关键所在。而启动作为步伐中的第一步，它不仅衔接了并步、交叉步等这些步伐，同时它也提供了重心移动的动能，所以说它的重要性不言而喻。那么今天的节目我们就来详细说一说。一般来说，我们听说过最多的启动步就是小跳，也就是对手在出球的瞬间，我们通过小跳收住重心，而小跳落地的瞬间，双腿分开压低重心。在看清对手出球的方向后，重心偏向对手出球的方向，同时反方向腿用更大的力量蹬地转身，完成重心的位移。从动作上来说，小跳启动较为简单，在速度较慢的女单比赛中可以说最为常用，所以对于业余球友来说，这也是最容易上手模仿的一种启动步。另外还有一点值得注意的是，小跳启动的时机不能太早也不能太晚，基本上要对上对手的出球节奏，所以在对手回球时，我们的注意力必须高度集中。另外，小跳启动虽然在女单比赛中较常使用，但在男单比赛中就基本很少使用了。原因是男单比赛整体来回的速度较快，而男子运动员下肢力量相对更强，所以在启动上也有更为简洁的方式，基本上都是通过上提脚后跟，利用脚尖和脚踝的弹性蹬转启动。而这一动作相对来说幅度较小，如果不仔细观察就很难发现。下面我们就通过慢动作和截图来详细看一看。整体上来说，跳或不跳这两种启动虽然在动作上有所不同，但原理上都是利用了脚尖和脚踝的弹性来为后面的步伐提供更快的启动速度。同时还有这样的一个细节，这两种启动步伐基本是相同的，那就是在对手出手时有一个分开双腿降低身体重心的动作。这一动作的主要目的是为了让重心更稳，等到看清对手出球方向之后，反方向腿在蹬地侧身同时升高重心，完成步伐的移动。可以说这个重心的转移也是启动步伐的关键。实战中我们常被对手的假动作所晃倒，其实也就是我们的重心被对手破坏，导致二次启动。而这个双腿分开降低重心的动作，一方面是为了让重心更稳，另一方面是为了看清出球的方向。而在实战中我们也难免会遇到二次启动，而二次启动对于下肢力量要求较高，所以在平时练球的间歇，我们也可以增加一些综合跑跳的辅助练习，从而来增强我们的下肢力量以及脚踝和脚尖的敏捷性。那么这方面的内容也欢迎大家关注我们下一季的小球上大名堂。整体上来说，这两种最为常用的启动步在我们的业余球友中可以针对自身能力和情况来选择使用，
可以说在大多数的业余球友中并不是特别重视启动步，但其实启动步才是我们步伐的核心环节。其实我们仔细思考就不难发现，启动步几乎是所有步伐的衔接。在中心圈的移动概念之下，它既是步伐回位的最后一步，也是下一次步伐启动的第一步。而实战中启动的快慢直接决定了我们在对抗中能否占得先机，抢到进攻机会。所以想要提高移动速度，启动的第一步就显得尤为重要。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见招拆招的全部内容，我是有光，我们下期再见。